建团和你一起去文特甲大街吃海南烧鸡饭，看这2个鸡髀啊，就知道老板有料。老板，你几岁开始做鸡饭？去了1年开始做了。去11年，你几岁11岁了。11岁啊！你说你去吃了吗？缘分一到就开花，印尼华侨哈嘎莫语遇上宝贝老板，两公婆齐心合力，老婆斩鸡，老公烧鸡，煮鸡饭，开女打包鸡饭。老板50年来的鸡饭生活，最甜蜜的是拍拖了结婚，结婚了又继续拍拖，幸福的生活，美丽的鸡饭，少不了永恒的爱。Oh my God！ 香喷喷的鸡饭，美味的鸡粥，此时此刻感觉到很幸福 ，Very good！ 建团和你一起去文特甲大街吃海南烧鸡饭，看这2个鸡髀啊，就知道老板有料。老板，你几岁开始做鸡饭？去了1年开始做了。